气压的影响，日本富山县在今天下午是刮起了强风，最大瞬间的风速超过了每秒25公尺。画面当中可以看到的是温室屋顶被强风吹飞，就连记者也站不稳。场上有许多辆的大型卡车侧翻，而交通警察也在风中是站得十分艰辛。另外呢，有神社是发生了火灾，因为强风导致火焰延烧到了附近的住宅和仓库，有9栋的房屋遭受波及，所幸没有人员受伤。